你好，这里歌里一涵，一首原创另类依赖送给你们，希望能够喜欢。我劝过婊子，从过量，也为了兄弟发过狂，我为了爱人受过伤，也为了家人骂过娘。我劝过恶人，从过善，也见过方丈圆过计，我见过老师蹦过地，还见过流氓让过椅。我摔过手中麦克风，也为了另类发过疯，我为了金钱耍过横，也为了职位掉过坑。我做过陪玩养过梦，也为了另类发过愣，我跑过很多的地方，只为了放下不再喷。我砸过面前的电脑，也为了朋友挨过刀，我为了能做到最好，也生也给人洗过脑。我争过所谓名和利，也信过所谓忠和义，我有过所谓兄和弟，也受过背后刀和笔。我信过君子皆白玉，也信过离人终相聚，我信过故事会言虚，且见到书案诀别句。我想过兄弟站身边，也想过爱人把手牵，我玩过几年另类词圈，却都败给这时间。我拿过人渣当唯一，也有过转头把他撕，我有过被人一脚踢，也有过上了别人气。我说过从此分残弊，也说过今后不哭泣，我说过那些豪言壮志终归败给了风雨。我叫过此王为老师，也收过百人为徒弟，我写过百篇原创词，也拿过鬼门府第一。我从来没有过不甘，也没有尝过一丝甜，我也曾为了石门战，也为了原创急过眼。我厌恶虚伪人嘴脸，也厌恶富人的阴圈，我尽力去学千和千问，发现离小人不远。我站在山顶仰天傲，也拜奏峡口华容道，我察觉风雨来时照，却发现无处可依靠。